一咳还是痛。这时候我这边教大家一个招数，来，如果说你咳嗽的时候这边会痛，这边会痛的时候，这时候右边会痛，拿你左手的手掌按住这个痛的地方，然后用你的右手的手肘慢慢压住它，就让这个地方稍微打开，这边稍微弯腰。这时候你咳嗽的时候，这个地方就不会被震动到，就不会咳，这边就不会痛。然后用这个其他地方去把痰给咳出来。什么道理？为什么咳多了？因为你咳到我们咳嗽这个动作，它是你本身腹部要做个动作，这震动太大的时候，你的神经有被拉扯到，那你一咳嗽，这边一拉扯就会痛。这时候你按住它，再压着，让这个地方休息。可是有其他地方这一边是痛，这一边的话，我跟你讲，记得个概念，就在这样。我们刚才不管是中医或西医，你的痰是要咳出来。对，记得这个痰很重要，尤其是那种黄绿色的痰，它有细菌的话，你不能吞进去。在我们以前我们知道肺结核这个病，很多人肺结核就是肺痨，他一直在咳嗽，这时候他会把那个痰干嘛？他不好意思吐出来，吞进去，他吞进去，吞进去之后呢，他整个消化道里面都是结核菌，他整个消化道都是，你就知道说。不是，它吞下去不是在胃里面，胃酸就杀死它。因为肺结核这个菌它耐酸，它非常的耐，所以它到哪里就停到哪里。整个胃、肠、大肠里面全都是结核。是哦。所以说这个痰，但是你咳出来呢，到了化开呢，你周遭的人呢，全部都又传染给别人，又中了。所以说，其实说痰这个东西，不管是中医或西医，有个概念，如果你有痰很浓的话，要把它化掉。那有时候你痰积太多的话，你去止咳是不对的，要把痰给化开，把咳出来。那刚才如果是心因性的话，基本上其实说实在的啦，我们常说宜先家底少，宜先家底贵宾少，宜先家底荤少。那基本上这些都是很麻烦的问题。所以说其实咳嗽本身它横贯的科目其实也很多啦。有可能鼻子，有可能喉咙，有可能消化道，有可能是胃肠道，那甚至跟心脏都有关系。其实咳嗽对我们医生来说是个蛮大的课题。所以如果针对于晚上特别想咳，反过来白天特别想咳，说不定还比较舒服一点，因为不会影响到睡眠。对，但白天特别想咳是慢性咽喉炎。咽喉炎，其实刚才提到说，最近大家感冒发现一件事情，最近有一种感冒它就是喉咙怪怪的。对我都是这样，我每次去看他都说我是咽喉又发炎了。咽喉怪怪就是你这时候可能讲话讲到一半就咳嗽，那可能吃东西吃到一半就咳嗽，那就是咽喉发炎。我们常说其实感冒咳嗽，我们的呼吸道从鼻子、咽喉、气管。支气管、肺，这整个一路只要有状况都会咳嗽。那如果只是咽喉发炎，其实有时候啦，这时候要多休息，多喝温水，少吃燥热的东西的话，其实基本上1-2天就会比较快好，对，比较快好。哦，好，那但是如果真的久咳不愈又不理它，再严重的话要担心些什么呢？其实都咳嗽这个问题你说咳到什么气胸的。咳到肋骨断掉的，咳到腿中的疝气的，咳到疝气的，咳到痔疮跑出来的，痔疮跑出来，然后对啊，但是女生咳到什么？咳到那个漏尿的哦，对，有可能，还有咳到肠子从阴道掉出来的，太夸张了，真的啦，真的好夸张哦，太夸张，那个负压有这么大哦？像她之前说怀孕她都不吃药，之前有人就是咳到就流产了，因为负压太大，对。而且有时候你会觉得有一种咳是干咳，我们最担心的是他有时候小朋友如果一直咳，你要担心他有没有吞奇怪的东西进去，有时候会给到。我听过一个最离谱的是这样，他那个人呢，他就是有一阵子就常常咳。那他咳的时候就是一直干咳，然后也没有原因，就是一直咳。哎，咳了几个礼拜之后，他也就慢慢的不咳了。就后来呢，隔了很多年之后，他早就不忘，也是觉得说自己好像特别容易感染啊，感冒干嘛。那有一次他感冒之后呢，他就觉得又咳嗽咳得很严重，想说去看医生。那医生觉得说你这次还蛮严重，照个 X 光好了。就你知道他一照个 X 光不得了，他说你有一边肺脏看不到啊。他说发生什么事呢？怎么了？他当年那一次干咳很久那一次，其实是他不小心吞了一个不知道什么东西，但一个小小的东西，吃东西的时候吞进去，那个大小刚好卡在他那个肺脏的那个重要出口。那一开始他会一直干咳，是因为我们的支气管或我们的气管想要把它排出来，所以他会一直设法咳，一直在咳。可它实在太大，到最后变成一个肉芽组织把它包住了。包住之后就完全挡住他那个肺的那个气道的出流，那这边持续没有气，它就慢慢爆起，这样一个萎缩，已经没功能了，所以它就变成只剩一边最主要的肺脏在活得下去哦。他萎缩，他不会有疼痛或任何，他就一开始就是一直咳，后来他就觉得好了，因为慢慢的那个爆起这边塌掉，他可因为你还有一边肺，那你只是觉得你特别的运动功能很差，很喘啊，可他还是觉得没事情啊，就这样。然后结果是那次感冒去照才发现，原来他那里面
面塞一个东西，已经完全堵塞住，然后这边都塌掉。可问题是医生帮他清出来，这个肺没有办法复原，因为一个 bulky。对啊，哎呦，燕君，夸张哦，你的肺活量很差。对，你有吞了什么吗？你是吞了什么？其实我刚刚做效果的，我没有。有也不敢说有，赶快回去每天跑步机。再过来了，有一些药物啦，尤其是家里如果有老人家有在吃高血压的药物的话，有几类的高血压的药物会引起咳嗽。所以希望说你以前都没有咳嗽，后来间因为医生帮你加药换药之后产生咳嗽的话，记得跟你的医生稍微讲一下。这倒是。像我每次看医生们，我每次一开始咳，我就知道说哇完了，这次又要1-2个月，然后打电话叫医生。可是你知道吗？那我每次去看医生，看完以后药吃完了，又没用。再去看，我也觉得他也会不好意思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一直没帮我看好，对，因为他应该也会怪怪的。奇怪，那你为什么不换一个医生？没有，可是我也是有那个医生，你知道吗？开始上网找有什么偏方，那我就发现说，温开水加那个盐，还有加那个柠檬汁，我到后面加 whisky。消毒嘛，我就想说，哎呀，趴数高一点。是有在偷酗酒吗？没有酗酒，没有酗酒。他真的是心理的问题哈。开始可到最后就觉得说是自己晚上的精神太好了，所以加点威士忌看有没有用，结果都没有用。当然还是都没有用。国外是有加点 whisky 加温水再加蜂蜜之类的。没有，国外它是有一些好像是香草类。他去调 whisky 或是某些酒，它有一些是针对不一样的有点药性，是不是？所以我想问老师，是随便酒就可以用。所以我想问老师，我们前面那3个东西是可以的吗？盐啊，柠檬水。他自己都知道 whisky 不行啊，完全没机会啊。不是，应该是说哈，像柠檬哈，它维他命 C， 那它可以促进我们这个免疫或是调节之类的。那它对咳嗽部分是没有帮助，但是如果是感冒引起的咳，会有点帮助。